在姑姑家要乖哟。好，你快走吧，我配合一下身高。好久不见，欢迎来到我家。我参观一下。差点被大象踩到。水真好喝，这看起来也好吃。不可以咬。爸爸说当自己家啊。欧尼，我是角落生物，角落最安全。你们在干嘛？吓我，欧，我们走。欧尼狗很好，就是你太大只了。看屁看，看你漂亮啊，欧尼妈妈。谁准你进来？滚！我自己准的，跟我哎。不要，就是不要。